欢迎回到 Aaron Sell 的 Live。最近呢，好，你会看到来，我比较多时候我是在我的 group 里面做 live 啦，所以我会by the way，我有准备了一个 private training group，在这个 group 里面呢，其实我会 share 更多更仔细关于 internet marketing 的东西，尤其是如果你想要学如何做 step by step 广告啊，还是什么啊，你可以 join 这个 group 啦。我这几天都在这个 group 里面 live，我会在里面做一点 sharing 啦。OK，by the way，看这视频的朋友，先让我介绍我自己一下。我的名字叫做 Adrian Xiao，我是一个房地产公司的 team leader。那我的专业是呢，通过系统化 internet marketing 的方法来帮助 property agent 突破，并且达到5位数的收入。OK，今天我们来谈谈一个我觉得蛮 interesting 的一个话题啦，就是 about sunk cost。OK，什么是 sunk cost 呢？我今天我不要用这个我不要用 definition 跟你讲，but instead 我会 share 几个故事给你们听，来你们来听听看。我觉得是蛮有趣啊，这个 topic 是今天早上下午我跟我的一个朋友喝茶的时候，他跟我谈到这个话题，我想why not 跟大家谈谈一下。我觉得这个东西在我们生意或者是任何的一个决定，或者像我们人生的决定的时候，尤其是在 marketing 呢，会要这样子去做呢，其实是一个你要这样子去做一个 decision，其实是很重要的。我今天你花了千。我好像千九千千千五还是1900块买了一个 trip 啦，那些也是去我讲韩国 example，1900块好像很便宜哦。Anyways，给 example 啦，那你买一个4天3夜的 trip 啦，然后你飞去韩国，大概只是1900块一个人啦。OK，那但是你要飞的前一天呐，你生病了，生病哦，来发烧啊，还是头痛啊，还是肚子痛，第二天你会怎么办？来看这视频，朋友啊。喜欢你，你喜欢旅行，我知道你们一定有这样的经验过。你们会怕吗？就是想说你开始你买了一个 trip 嘛，你开始 commit 在这个 trip 的时候，结果你生病啊。你们我呢？我有没有试过这样子的 experience 呢？其实 so far 我还没有啦。他说了，我每一个 trip 我都是还蛮健康的。But so far 我是有看过有一些朋友啊，他们 either 就算他们是生病了，他们还是硬硬去了。那这个东西啊，就是我们所谓的 sunk cost。今天那个1900块哦。你拿来买那个 trip 的时候呢，已经是废掉了，已经是废掉了的。来，你有没有去？那个是后面你可以用钱所换来的，我们所谓的 value，那个你要的那个价值。但有一些朋友啊，他们会选择，对吧？不多人，真的跟你讲，不多人会选择在家里的，比较多数人是他会硬硬去坐那个去韩国是5个6个小时的飞机。在飞机上面，他躺着哦，所以他喝吃药，可能他们 expect 去到那个 trip 了过后，他们可以慢慢走，然后去看那个 trip。至少他们讲，我的1900块，我花的值得，因为我已经给了钱，我一定要去到那个地方看一下东西，拍一个照片，打一下卡，check in Instagram whatever，对不对？把这个东西哈，在为什么我们人会这样子做决定呢？其实是因为我们很害怕失去东西。所谓的我们 technical term 叫做 loss aversion 啊，我写在这里，你们看一下，叫做 loss aversion。就我们来讲讲谈谈一下啦，loss aversion 的意思是什么呢？aversion 就是我们不要，我们会 avoid 它。你想象一下啊，今天如果你已经花了1900块，你如果没有去，你会觉得哎呀很撒洋，很浪费嘛。那1900块好像就是这样崩掉不见掉了咯。为什么我们会有这样的心理呢？是因为我们不想要失去东西，就好像如果今天我跟你讲，你可以用一个比赛，你可以去一个比赛，OK，管它了，唱歌比赛也好，表演比赛都好哈，奖品是1900块，example 同样东西嘛，1900块嘛。但如果你根本没有去参加那个比赛的话，你不会感觉到你失去东西的，因为你想哦，反正那个都我根本是没有的嘛，有也是多的，没有就是算了的。OK，这个是一个 positive 1900 versus 哦，如果你是自己的一个 trip 来讲的话，来你已经给了1900块的那个 trip 哈，你没有去的话，也是一个减1900块，两个都是少掉1900块。但为什么你会比较来，你还是硬住头皮去你那个 trip 呢？因为你不想要失去掉那1900块啊。这是我们人很多时候啊会犯下的一个，我觉得。心理 psychology 上的错，因为我们觉得我们不要失去那个东西啊，所以 even though whatever 那个 cost 是多少，我们就算是不舒服，我们还是硬硬去了，对吗？那很多 guy 朋友也是会选择这样嘛，OK？所以这是其中一个 idea about trip 啦。那喜欢旅行是吗？来，我给你多另外一个 example。
coupon， 你们知道吗？以前的时候，我比较想用旅行啊，所以我给你多一个旅行的 example 了。OK， 那之前呢、啊，我们有一个一个 website 叫做 Groupon 这个东西哈、哦，它是在给你一大堆人哈、哦，在那个 website 呢，他们如果对某些产品有兴趣，他们这个 website 就是帮你们 gather 起来 as a bulk， 就是一堆人呐、啊。跟那个dealer 就是那个 provider 拿一个 special rate， 所以很多时候他们就会拿到一个比较便宜的那个 deal 啦。OK， example， 如果现在你在 Groupon 你找到一个我们讲一个 trip 去泰国 trip， OK， 那个 trip 嘛、哦，它是这样子的，你要先给钱，可能他跟你讲哦，你去泰国来回包括酒店的话呢，我们讲三天两夜的 trip 哈、哦，只是一个那些我讲便宜啊，400块。400块算便宜了吗？去泰国就去 Bangkok 的话，从槟城去 Bangkok， so 你就去买了这个 deal。Example 啦，你买了这个400块的这个 deal 啊，那我写在这边 ，OK， 我写在这边。你买了一个 RM 400的 trip to Bangkok， 但是它有一个条件，日期你只可以选 weekday， 你不可以选 weekend。所、so, 以很多时候他们有附带条件的，那像我讲，你只可以 weekday 去，你不可以 weekend 去。Example， OK， so 你就看，突然间，对，这个他没有 specify 他是去什么 hotel， 突然间你看到多一个 deal， OK， 这个 deal 呢同样也是去 Bangkok， OK， 同样也是去 Bangkok， 但是呢，他住的酒店呢是一个四星级和有游泳池的一个酒店。它的价钱呢是这样子，500块。OK， 一样也是去 Bangkok， 我们也是去 Bangkok， 只是你住的酒店会好一点点。这时候你会怎么办呢？因为好来，我们很多人之后会有一个心理，是我们先做了一个决定，它是那些比较不好的啦。但是这个400块的那个 trip 啦，可能它真的是很好的 deal， 你可以坐飞机去，那飞机票买的位，如果你真的是去看的话啦，去 Bangkok 的飞机票都是300-400块了。所以如果你用个400块买了这个来回机票，而且是三天两夜，还包你两个晚上的 hotel， 你觉得是一个很好的 deal 吗 ？For 一个人，对吗？可以把突然间你看到哈，另外一个他给你是500块，把你住的 hotel， 我们先讲好好，它是 four star， 哎，讲花star。OK， 那多数人会留住这个吗？对呀、啊，他们不会想说，哎呀，我就当做是买500块加多一个400块来买多一个 trip， 对不对？所以这个是我们看个人你对自己的要求是这样咯。因为我跟你讲，也有一些人、哦、他们是这样子的，他们会买这个 trip 哈、哦、，OK， 就当做这400块是烧掉了，然后把这个 trip 变成900块，让他们来衡量一下，像这900块的这个 trip 哈、哦。来值得吗？可能你住的好像一晚已经是 let's say 400块了，所以两晚就是800块，所以等于机票是免费了。Anyways， 是 depends on how 你要这样子去想这样子的一个 situation 啊。来，我们讲说来，这些都是一些我们讲人不想要失去东西的一些心理啦。这个哈、哦，明明这个是一个比较好的 deal， but 你会因为哈、哦，在这里已经浪费掉400块啊。结果你没有去哪一个更好的 deal， versus 如果现在、啊、我跟你讲我关掉这个了，你根本没有看过这个，然后突然间你看到一个 deal， 他也是去四星级酒店，把他的是900块的话，你分分钟会买。因为我们人呢有时候哎，我们失去了一些东西啊，而阻止我们以后做的决定。那我们所谓的 sunk cost 我拿回来， sunk cost 就是啊、哦，这个 idea 啊，是都是人的心理这样子去对待一个 situation 的。比如说哈、啊。Whatever 你给了的钱、哦、Whatever you pay 就是之前你给了的钱呢，已经是不重要了的。Whatever comes afterwards 才是重要的。今天你用钱买来的一个东西、哦、它以后会带给你什么价值，这个才是最重要，而不是你给了多少钱。所以如果今天你是有打 Facebook 广告的话，我问你们一个问题，如果你今天花了 Let's say 啦，你刚刚 start 啦 OK， 你花了500块打你 Facebook 广告啦，但是你觉得你反应不好，可能只拿一两个 customer， 你会怎么做呢？你还会继续打那个广告吗？还是你会 Q 掉那个广告？那我告诉你我会怎么做。今天哦，你丢了那个500块了， first of all 我先跟你讲了，这个是一个 sunk cost 的。
有没有拿到利，或者有没有带给你 ROI 呢？这个是已经 invest 掉的东西，所以它不应该是让你不要再做 future 决定的一个 obstacle， 明白吗？就是讲说，如果今天呢，你花了500块，你可能你的 target audience setting 你做错，或者就是你的广告就是不够吸引人，然后就是没有办法得到，没有办法得到你要的反应的话呢，你应该要做的东西哈、哦，是停掉这个广告，然后开始去想要怎样子继续去啊、去让你的广告可以更进步了，而不是哈、哦、让这个500块，哎呀，花了500块了，我不要做了 ，Facebook 不能 work 了 ，Facebook marketing 不能 work， 不要做了。其实是我也是会这样子做，我会把它停掉吧。我要先跟你们讲，你们停掉的原因哈、哦，而不是因为你不想要继续再花钱，而是你要把这个东西哈、哦、当做是 OK， 已经是用掉了的钱。所以这个钱呢已经是拿不回来了，所以你也不用想说，哎呀，花了这500块，好像我已经不能再继续做这个广告了。不要有这样的心理，反而你要去学习哈、哦，怎样子来从这个广告里面的 mistake 让你改以后的东西。这个花的钱，它不像是一个 trip， 或者是你去买东西，然后你已经浪费掉那个钱了，而不能拿回来了。你得到的东西哦，其实是一个知识 ，OK。所、以我每次、哦、我会跟我的 team 这样子讲了，很多时候他们会很怕，也觉得如果我做这广告、哦、花一两百块的、哦、如果没有反应怎样呢？我问他，如果今天、哦、你省了这一两百块了，在你身上你会这样子用掉它呢？我问他这个问题，他会讲哦，有可能会存起来，有可能我会去吃东西 whatever， 那把你都已经是要去花掉了 ，why not 放在一个有可能让你有 ROI 的一个地方呢 ？Which is Facebook ad， 这是我觉得是一个蛮 direct 的一个做法啦。OK， 所、以你看这边，我只是想跟你们讲一个 idea， 就是今天呢，不要让哈、哦、你已经 invest 了的钱哈、哦，阻止你去以后再做任何决定。OK， 明白吗？我还有几个故事要跟你们 share 了。OK， 比如说我特别想 share 的就是这个杯的故事。OK， 来，你们喜欢喝 Starbucks 吗？那看看这个杯，我也不懂拿不拿得到给你们看了，你看看一下这个杯哈、哦，它是写 The First Starbucks Store。OK， 那今天我要先跟你讲谁送我这个杯的呢？来，我先喝一口水先。OK， 这个杯哦，是在美国西雅特华语叫什么我不知道。OK， 但你们知道 Starbucks 是美国来的嘛？对不对 ？OK， 我本身我是蛮喜欢喝 Starbucks 的，我喜欢喝的咖啡，加上等一下我用它的杯，每一天都用。然后西雅特它那一间店呢？他这个是全世界第一间 Starbucks， 这个、哦、是我的一个朋友，他叫 Jason Bear， OK， 那是他去美国、哦、他我也没有跟他讲我要，真的我没有跟他讲我要这个杯，他就去看到这个 Starbucks store， 他就想到哦 ，AJ 很喜欢喝咖啡，也很喜欢喝 Starbucks， 刚好那是我的杯坏了，所以呢，他就去买了这个杯，我回来的时候，他从美国回来的时候，他就拿给我放在一个纸袋，哇，我很开心哦，那来，你们有谁也是很喜欢收到礼物了吗？啊？你们如果喜欢收到礼物，你们会明白那种感觉，就是来有人想到你哦，他把这个东西从这样远，他从美国 ，OK， 他去美国一个第一间 Starbucks，OK，、okay? 想到你买这个杯，特地把那个杯放去他的 luggage 里面，坐飞机带来 office， 放在一个纸袋拿给你，你觉得这样的一个过程啊，费力吗？这么讲的很费力的。因为他还要记得去买，然后放去 bag 里面，再把它带回来，然后再送给你，而且还没有跟我说一分钱，而且他也没有问我要不要，因为他知道我喜欢。诶，为什么他会知道呢？因为他每天参我，他知道吗？ But here's the thing， 这个东西多少钱呢？值多少钱？如果你现在你去随便一间 Starbucks 啊，你去看他的杯哦，这样子的啦，没有保温的啦，这只是没有保温的 ，normally 都是差不多50-70块。如果有保温的可以到100块哦。为什么 Starbucks 可以差相贵呢？因为它的 brand 啊。OK， 我今天不是要跟你们卖 Starbucks， 我跟你们讲一个故事。所以这故事就是哦，反而对我来讲啦，这个杯哦，可以分分钟是超过它原有的价值的。为什么呢？因为它里面充满了一个人对我的啊，而且他想到我啦。OK， 然后他也很有心去买那个杯，然后带回来，然后送给我。OK， 啊。远远超过他原有的 ，let's say 可能是他好像跟我讲这个好像值98 ringgit， 19还是20块 USD， 我也不大记得了啦。
OK， 其实讲真的哈，对某些人来讲，如果你今天不喜欢喝 Starbucks 的话我跟你讲，你知道 Starbucks 的杯几容易做吗？你看啊，它只是一个 plastic， 然后你知道它里面这个纸哦，这个巧克力色这个纸啊，它哦 by the way 它是一个纸来的，你知道吗？所以哦，你如果这样子做啊，如果你们真的看过的话，它只是把那个纸哦插进去的，所以一个 plastic 杯插一张纸，难道真的值100块这样贵吗？不值得的。很多人觉得这东西那里可能值100块，你去 whatever Tesco、Juice Co 你买随便一个 Tupperware， 一个真的可以保温的，分分钟才20-30块。把为什么 Starbucks 现在这个可以到这样贵呢？把 first of all， 因为它的 brand 啊 ，OK， 第一，第二呢，就是 about 那个那个人到底有多有心来做来送给你。把我讲为什么我讲回这个故事呢 ？Sun cost， 这个就是所谓我们所谓的 sun cost。如果今天呢、啊？今天你去走去 Starbucks， 你买了一个杯出来，它的价值是 let's say 100块，把同时你看到有另外一个人拿住的一个 Starbucks 杯，分分钟是可以不用钱的，因为可能他是买 first of all 可能他买夹板的，或者 second of all 他只是走去 Juice Co 他买了随便一个杯，然后自己放一张纸在里面， possible they could do that， so 你就会觉得哎呀我的东西不值得吗？这是看回你自己这样子去看这个 situation 咯。所以这个情况啊，就像 Apple 的电话明明都不是很贵嘛，为什么还要卖一个卖到8-9千块呢？因为它 branding 嘛，而且人家一看到他就知道这个 brand 呢是一个好料的 brand。OK， 所以这个 gift 的这个故事啊，其实我是觉得蛮特别的。今天一个人哦，来啊、他会这样子去对待你的那个礼物哦，是看你的心有没有在啦。OK， 而不是的哦。所以很多时候呢，我们讲我们对 customer 的 service 啊。到最后 customer， 你如果等example 来看这视频的朋友，你们是做 property agent 的对不对？如果你们本身是做 property agent 的话，你们有没有试过就是 customer 在签 SMP 的时候，你们送他一份礼物呢？如果你把那个礼物加一点故事进去了 ，OK， 我去哪里旅行的时候突然就想到呢，我把这礼物带回来送给你，这样子的礼物 versus 讲哦，我刚刚去那个 wine shop 帮你买那礼物来送你，哪一个会比较好听？这是 up to 你咯。所以如果你要做一个比较特别的东西，比如说 example 哈，来，我很喜欢讲这个故事，在我之前几个视频我也讲到，就是 about 你要这样子去 follow up 你的 customer。有没有人去旅行的时候，都会寄 postcard 给你的 customer 的？我觉得寄 postcard 给你的 customer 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方法来 follow up 他，尤其是跟你买了的 customer， 或者是那些跟你看了但是还没有买的 customer。OK， 就刚讲说哦，我现在在旅行呢，我想要写一个 postcard 给你 ，whatever， 你刚拿地址，你送给他，这个一个动作今天那个 postcard 啦，值多少钱？分分钟连一块都值不到，那个 stamp 啊，分分钟连一块也值不到，把那个心意，你把那个 postcard 寄去他的家分分钟远远超过那个 postcard 的价值，懂吗？所以这个东西是我觉得大家都应该去做的东西啦。OK， 所以今天我也不懂我中午会讲到这里去了，我们讲 about sun cost， 这个是突然间突发奇想想到了。OK， 那 before 我今天 end 我这个视频了哈，我想要 share 一个故事。OK， 通常一张机票是多少钱呢？一张机票是 roughly about think 10 ringgit maybe 15，我也不知道。但是我们讲一下，所以我们讲一个机票啦 ，ticket 啦。是，来说我们讲10块钱啦 ，example 啦哈，没有去做 bini， 没有做 special seat 就10块钱。想象一下，你走路去那个 cinema，OK，、okay? 你走到去 cinema 的时候你还没有买票，你想要去 counter 买票 ，OK， 但是突然间你在你的钱包里拿出来的时候，你发现到哎，我一个10块钱不见掉了 ，OK。像你现在的情况是你有一个10块钱不见掉了的话，你还会去买花10块钱买这个票来看电影吗？在国外在美国他们有做过这个 experiment 就是他们有去做一个 survey， 讲说来，如果有一群人他们呢今天去看电影的时候，他们发现到他们钱包如果少掉10块钱呢，其实大多数的人还是会买那个票的。OK， versus 另外一个情况另外一个情况，我放红色的情况。今天你已经 you already， 你已经已经这样already bought
ticket. Let's say 10块钱 ticket 你已经买了 ，but 你如果去到那个 counter， 你发现到你的 ticket 不见掉了啦，你还会再买 ticket 吗？啊，来想象一下 ，OK， 他们有做过 survey 啊，同样都是一个十块钱价值的东西哈、哦，很多人哈、哦，当他是如果他哈、哦、发现到他的十块钱不见了哈、哦，他会去买票，继续他买了，但如果他已经是买了那个 ticket 哈、哦，但是他的票不见了啊，你叫他买了一张哦，他不要买了。你看啊，这个 situation 是哦，你的那个 loss RM10 versus you lost a ticket， 这个情况哦，你的人哦还是会买，还是会再买那个票。把今天这个情况呢，对你们可能会买，把很多大多数人他们是不会买。他们觉得，哎呀，我不见了。他们觉得来心里是 lost 点东西过哈 ，chance 我不想你们不会买，而是 chances of 他们 buying 呢是减低了的。啊，这个就是所谓的 sunk cost， 他们把那个他们买了的那个 ticket 啊，看得太重了。哎呦，我已经浪费掉一张票，所以如果我再买一个十块钱的票，就好像我花两倍的钱来看这个戏这样。那这个是十块钱的票 ，What if 我们讲的是演唱会的票 ？What if 我们讲的是那种比较大张的票 ？OK，example，、okay, 给你们一个 real life example。今天呢，哈，我之前不是去上那些很多那个三天四天的课，对不对？那个三天四天的课，你们要带一个手环的 wristband 的 ，OK？ 所以他们有一个 law 讲说，如果今天你 long 不见你的 wristband， 你要给50块，你才可以 re 进去。像如果今天你已经给了1000多块的那个票啦，去听这样子的一个 talk 啦，你真的是弄不见你的这个了，你会不会给50块进去听啊？你会了，因为你觉得哈、哦，如果我不进去的话哈、哦，我像浪费掉我那1500块这样子的东西这样，所以这个是所谓的 sunk cost 啦 ，OK， 去这样我们讲回来啦 ，before 我今天 end 啦 ，sunk cost 这个东西哈、哦，难道只是 apply to 钱而已吗？还是它也 apply to 时间？你们认为呢？上课这东西、哦、其实它其实不只是 about 钱，它其实也 about 时间。我给你们一个 example， 讲回电影啊，讲回电影 example 电影，你今天花了10块钱啊，你进去看一个电影，结果你看了半小时过后哦，你觉得那电影不好看，你觉得不好笑，你觉得它动作真的是不好，你会继续看下去吗？这是我要跟你们讲了，除了钱之外呢，其实时间一样。另外一个东西就是 about 我们讲 relationship 啦 ，OK， 什么样的 relationship 呢？就是讲说来任何一个我们所谓的友谊啦，还是爱情啦，还是工作啦，还是什么？来，很多人会讲说哦，我已经跟这个人在一起，还是我跟这个人认识了很久很多年， blah blah blah。所以当遇到事情要分的时候，他们很难分。到时候这种人是所谓的 sunk cost， 因为他们觉得他们 invest 了很多时间跟钱在这个 relationship 里面，所以他们不舍得断掉它。摆到最后呢，我会劝大家讲说来，对 sunk cost 的东西有很多是因为我们人类舍不得，所以你要这样子去 overcome 这个 situation， 就是你要去想说 whatever 你给的钱啊，就是你 invest 了的时间，或者是你给了的钱哦。到一个 situation， 到你要做决定的时候，已经是不重要。管他是你花了1900块去一个 trip， 还是你花了10块钱的票不见掉，还是你已经花了10块钱进去那电影院，你觉得那个戏不好看，还是你像我讲这样，你买了一个400块 Bangkok trip， 突然间看了一个500块更好的，全部呢都其实应该想说，你当下如果做这个决定的话，以后你会拿到什么更多的 value， 而不是讲说，哎呀，我做这个决定我会亏多少钱。明白吗？你已经花了的钱、哦、你会亏掉的钱呢，其实那个已经不是最重要的了。所以最重要的东西是当下你要做决定的时候，你在做的这个决定会让你以后带回来多少的钱，带回来多少的 value， 带回来多少的我们讲entertainment 还是 whatever 你要拿回来的那些 value、啊、OK， 这就是我觉得我今天我想跟大家 share 的一个东西咯。